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继续今天的比赛了。也许很有心的朋友已经注意到了，今天舞台的两侧啊放了很多大南瓜，还有冬瓜吧？这是？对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呢，就和我们接下来的比赛就有关系了。哎，下面我们这个比赛呢，就叫收获冲心米比赛。比赛的规则呢很简单，双方的队员来到这个水池旁呢，就把这个南瓜啊、冬瓜搬运到这个舞台中央。同时呢，双方队员还有在下面比赛冲心米。哦，没见过吧？不知道什么叫冲米。冲米，没见过。没见过。啊，行，那就我们比赛开始。一个一个的搬好，还是这样运搬好？看到前面两组的选手在进行冲米比赛。两个壮小伙正在冲米啊，那么这个是不是已经搬运完毕了？对。好，现在我们比赛结束，我们看，现在我们呢还是有请双方的选手把你们冲好的米拿到后台进行处理。待会处理完毕以后，再拿到台上来，请我们的裁判进行评判。最后公布这个结果，那现在还不能公布，是这意思吗？对。